那你最盼望什么？情深意重，两心相许。我欲缠手为伴，留等一盏不食烟火人间。的男朋友，我劝你善良，别让我逮到你在大街上、电影院、饭店和哪个女人骚聊，老老实实打你的王者吃鸡，闷了就睡觉，或者来找我。我咄咄逼人，我嘴不饶人，我不保护自己，谁保护我？你吗？你的眼怎会看见我心碎？从今往后，我要做最狠的那个。谁是谁的主角？谁在他？你现在是我的人了。如果有人欺负你呢，就报我的名字。从今天起，我叫盘丝大仙。问天明人间过客，怎惜群俗？欲看落几层浮？一群人擦肩。你挺难拿呀，啊！蓝色海，黑色河，装配琉璃我的老婆，逍遥刹那黄城河。刘备找了三个人，赢得了天下；唐僧找了三个人，取得了真经；我也找了三个人，这家伙我喝的，哎呦我的妈呀，三天没起拉客。你又不跟我睡，你管我几点睡？懂的话语，谁又会在哭泣？爱情里却无人怜悯。No bitches。请问你最讨厌男朋友认识什么样的异性？会喘气儿。